大家晚上好，小兵又直播了。我每次说又直播的意思说呢，刚才我已经直播，刚才是在张杰的网页直播，现在是在小兵直播课的网页直播。最近这段日子都很少谈新加坡的新闻了。你们说要听什么呢？先谈那个出租车司机遇到一个，如果我说他心理变态，或者是精神有毛病，或者是一个无知、无趣、无聊的女人，女乘客在恶搞这个出租车司机，你们同意吗？如果我说他是故意的，如果我说他是真的感觉到不安全，如果我讲他故意，又好像他是有一点感受到不安全，一直拿着那个手机一直拍那个司机，甚至在警察面前他也还可以诬告那个司机，对他有所企图。绑架他，不让他下车。哇，好难好难做人啊，对不对？你说对不对？如果我心里想，我曾经叫过德士哦，3年了，很多时候都是自己一个嘛。我 OMO 我没有 relief 的，我是 hire 一个人，叫了3年，然后后来有把车分租给别人。但是很多时候都是自己一个人，德士司机都是自己一个人驾车，遇到各种各样的顾客都有。哇，我就没有遇到过像这样的一个女人呢。如果遇到的话，我也真的会哭死了。你会怕的嘞？那我们那个时候哪里有什么摄像机啊？这个摄像机还可以拍里面的，现在这个出租车里面的设备还蛮好的，不然是跳进黄河都洗不清了。所以有时啊，我们看到这些出租车驾车载人哦，真的是有很多风险的。那真的是搞笑啊，可怜他啊。搞笑的东西真的是很多啦，新加坡常常都有。我觉得最搞笑的是最近的新闻最搞笑，自从那件悲剧发生之后，心情都非常沉重，所以我也是很少想要在。暂时不谈新加坡的新闻了，有点低落这样情绪。但是我也看到这个出租车的搞笑不要紧，还有一个最让我搞笑，觉得非常搞笑的就是那个东海岸的那个竞选区，竟然把那个白礁纳入选区的范围内。这是很搞笑的嘛，你说对不对？到底选举局为什么要做这个修改，就是修正这个选民册的这个，把白礁灯塔纳入这个选区呢？过去我知道了，乌明岛也好，德光岛应该当时有居民嘛，应该都有纳入。选区作为选举的用途，就是你有选民住在那里。那你现在白礁到底是真的有选民住在那里吗？有选民有人住在那里吗？还是管灯塔的人他就住在那里，他的户籍啊，他必须注册他的住宿在那里。然后我觉得有点怪怪的，因为我们参加选举。我们是根据你所拥有、你所住的地方，当然是重要的了。基本上那个住的地方就是你所拥有的主屋嘛，或者是你所拥有的私人住宅区。所以这样的事情发生呢，到底是背后有什么意思呢？所以网民们就热烈的讨论哦，各种各样的说法都有啊，各种各样的搞笑，说是不是准备那边养小三呢、啊？还是准备让？不懂啊，就有的国会议员要去那里，还要照顾那里，
啊，你的市政理事会要管到白教去了，你要负责白教灯塔的那个清洁工作，还是啊，灯塔应该没有电梯吧？应该是没有电梯，所以没有太多的这个电梯维修的问题啊。但是灯塔维修的问题也是真的是要派人去维修的哈，灯塔。我真的有，我有到过嘞。我当年当水警的时候，我曾经，因为我那时候几个礼拜嘛，每天出海到不同的这个水域去巡逻了。当然不是我驾船了，我是后战备警察这样，国民服役后备警察后备，所以，所以就到过那个白礁灯塔，远远的这样走过，没有，就是这样弯绕一圈，然后就回去，所以我算是有看过这个灯塔了，很小的一个地方了，非常小的白礁的这个灯塔，哦，所以我也真的不明白，但是有一件事情很肯定的，就是选举大概要到了，哦，选举到，大家非常。哎呀，其实新加坡人大部分人都不管选举的啦，最重要是选举有没有 holiday。但是可以告诉你，选举没有 holiday 的，因为他是拜六投票嘛。你赢不管谁赢谁输都好，不会说不像马来西亚这样哦，有2天 holiday 这样啊。当翻天的时候，当执政党败选，然后马哈迪宣布2天 holiday，其实他们是很紧张的，那2天是做很多。很多安抚的工作，很多修正的工作，很多调整on guard 的工作很多，但是新加坡是没有的啦。选举对大家来讲就是热闹咯，去看群众大会咯，然后去动算动算。新加坡都没有动算的，新加坡是什么？好坏啦！我跟你讲啊，真的是很无聊。这个坏啦，这个哈、啊、是应该是在野党后港区的应该是他的版权嘛，如果我们没有记错的话。那在我这边呢，这个白党的这个基层领袖来到隔壁邻居啊，因为看到我门口插那个工人党的国旗嘛，可能他们也受不了，故意去拜访我的邻居，跟他说"换啦换啦"，哼，真的吵死人了，我都不理他们了。真的，我是觉得选举要到了。大家都看到说，李显阳跟陈清木又出现在小贩中心啊，的疫区了。等一下又跑到益顺啊，陈清木，所以一直出现在这些小贩中心，当然有他的目的啦，就是告诉人家说我来了，我可能有意思要在这个选区参选。至少我让你知道，我在这里。那很多人就觉得这次的大选很有看头，哥哥跟弟弟是否会对立？会的话也没有错啊，每个公民都有权利选举啊。在新加坡，你也可以以一个无党籍的身份来参选。没有人说无党籍参选就一定不会中选的。哦，陈时中就是，不是陈时中，我怎么讲到台湾去？詹时中就是曾经以独立人士，我们称为独立人士，独立人士参选了。詹时中当年就是以独立人士参选，胜利了之后，就慢慢组织政党。所以，独立人士也在新加坡的选举历史当中有成功的例子。当然，陈清木是没有啦，他已经组织一个政党，所以有谣言就说哇，很担心他组织政党，然后有一批的白党的人哦，曾经是白党的人，到底听说哇，也有国会议员曾经是国会议员，要挑战执政党。就是自家人要挑战自家人，
是蛮精彩的，如果这样的事情真的发生的话。不过选举的东西就是，我是觉得啦，你要顾到基层普罗大众，在一个选民的结构是属于金字塔里面的那个底层，是最广大的一群人的。你的声音要传达到这一群人，因为他们每一张票都是很重要，因为他们的票才是决定胜败。越有知识分，就是越有知识的人，他其实是占你少多数的。一般的人，他所要听的政治语言，他所要听的是人民关心，就是政府关心他，政党能不能够关心他，选你是否对我有好处。他们也从另外一方面，他们也是一群很容易受伤的，不要你随随便便就威胁他。所以我想这些年来，这个摆设的政党已经很聪明了，基本上他们不会再威胁选民说啊，如果你不选我不给你翻新电梯，这一句话是没有意思也不奏效。但是我曾经有提出，如果接下来有提到说，如果你不选我，你的主务99年到了，我不会跟你安排任何的重建，我不会把你这个地区重建，因为你们没有支持我。那我一直强调，将来巴耶雷巴飞机场那一大块，整个空军要撤离的话，那边会发展非常环保式的那些主务区，好像现在的宾丹达瑞一样。到时执政党可能就告诉你说，你不选我，我不会把你带到那里去，那你这边的主务住到99年就要归还给政府。所以问题就在这里，这个是非常大的一个，我们不要说是威胁了，这样很不公平。他是说你不支持我，我当然不考虑，所以我要好像现在他们做任何的那个粉刷啊、主物啊，叫你选择颜色啊，要 en bloc 啊，要多少居民要同意啊，要装修这个装修那个，要大部分的居民同意。所以同样的道理啊，他如果以说你不把你的这个投票的意愿说你是支持我们的计划的话，那我没有必要啊，我那一块地方不必优先的让你过去。每个人都希望能够把整件屋子经过了四五十年后能够重新获得一件新的，人的想法都一样。所以到时这个你说是利诱也好了，诱惑也好了，优惠也好了，饵也好，鱼饵也好了，问题是谁会把票跟这个东西交换？所以我常常说，我对后港这些年来一直衷心的支持在野党，我真的只有敬佩他们，除了敬佩就是敬佩。所以唯一能够报答的就是每一次他们有什么新春晚会啦、国庆日聚会啊，我们能够参与的我们就一定要参与支持他们，因为这些选民真的是太可爱了。整个选区其实很干净，打理都很好，问题中央的政策完全没有办法。你看波东巴西就好，现在已经换了老板娘了，换了主人了，你会觉得好像更好，对不对？当然啦，因为他照顾嘛，可能那巴士车都给最新款的巴士。当时我记得我去波东巴士的时候，哇，那辆巴士真的是可以丢进废铁厂。
还说我们汽车十年就要还 COE， 巴士到底有没有还 COE 我都在怀疑，又旧又老又慢的巴士穿行在波东巴西，当时是詹时中先生执政，现在呢当然是换了啦。所以就是这样啊，你要选民坚持在一个区啊，真的是有他们的难处。但是我们又不得不有这些代议士替我们发言，所以我觉得很重要咯。我其实我在我过去的文章已经写到，一定要有足够的在野党组成这个国会里面的三分之一的选票，能够注意审查这些宪法，每一次执政党要颁布新的宪法，一定要有在野能够监督，然后同意不同意。我们也相信成熟的在野党不会因为反对而反对的，过去这个铁锤真的是不会是因为反对而反对，他们反而没有反对而反对，很多时候他们感觉到好像有点受到很多，哎呀不要讲，讲多了等一下会被我被请去喝咖啡。他们其实提出很多方法，提出很多政见，提出很多政策，结果都没有被看中，或者是被改头换面，我不懂。总之我知道他们很多政策是他们提出来的，后来有施行，所以他们的的确确也为人民服务，弄到最后你看现在三大巨头要面对官司，面对几千万的，这个我是最愤愤不平的。我们选国会议员呢，我们不是选市政理事会主席，不是选市政理事会经理，不是选市政理事会的顾问，我们选的是国会议员。为什么国会议员要跟市政理事会牵扯到这样紧呢？你们大家想就明白了，心知肚明。这样的话国会议员，那你明明你每次在国会看国会开会的时候，你看到那些国会议员好像都不在这样，每个都 I'm busy for own business 这样，好像大家都有自己的 own business 很 busy 这样。那你选国会议员，你不参加国会，你不出席国会很奇怪嘛，对不对？所以我说我们的选民也是选一个国会议员，从来不去，很少去国会的，选来干嘛？所以我真的对新加坡的政治齁，又真的很多东西应该改了啦，拜托啦。啊，国会议员要管市政理事会，国会议员被选成为部长要做部长，又要做国会议员，很怪的。但是就是这几十年来，就是只有一个人在做大的话，自己玩他自己，规定他自己的游戏规则，你奈他如何？所以我真的好给伟光天心啊，很累啊，也是觉得没意思啊。虽然大家认为这一次很有机会，对不对？我跟你们讲广东话讲的急举性啊，急举性，不要把话说得好像很轻松，到时大家又以为哇，好像2015年，但是最后几天呢，又咦，成绩出来的时候会大跌眼镜，我现在已经不大相信什么群众大会，很多人了，很少人了，多多人就肯定赢了，没有这回事的，越来越，但是看热闹可以了，这一届一定是很热闹，好看啊，拿爆米花，在电视机前，在网络前，到时候我就想我要怎样的姿势还是姿态去 involve 这个大选，当然我们不可能去选做候选人了，啊，你年纪都大了，也不会没有这个抱负，但是要怎样可以支持在野党，哎，每天都在想，不要以为我没有想，我现在很积极做台湾，啊，关心他们的局势，那我的目的也有一些目的的，当然但是不同的国情，当你们听到这个声音的时候，就是告诉我说时间到了，我要停了，不要讲太多，接下来都是这样，20分钟就讲完，
那有一个美妙的声音在背后告诉大家时间到了。你看我还是很啰嗦，所以呢，晚安。